然后咱们前面的活儿就干完了，这个上电脑呢就过会儿再说，现在不着急。先看看这个车的后轴。那个我再说一遍啊，我这车是14年7月的，是14款；老爷那个是14年11月的，是15款。然后咱们看看这两个车后轴的情况。这两个车呢是这个行驶的状态、行驶的这个路况是高度一致的，因为我们两个经常是大量时间是在一直跑，公里数也差不多，使用的时间也差不多。然后看看这两个轴之间一个直接的一个对比会是什么样。咱们打开这个我这个14款的，看看这个不是很好起，这得稍微的再用点劲儿。然后看看现在，能看到这个是锈的，这个车是锈的，锈的挺厉害。这个锈的很厉害，这个能拍清楚吗？能拍清楚啊，这个锈的很厉害，这个锈的，我其实觉得可能会有点锈，但是没想到会锈的这么厉害吗？这个锈的确实是超过我的想象，这个锈的非常厉害了。那就只能是先这样了，然后我们看看这个15的车，走。我这个命运也好不了，是吧？这个就打开看一下。因为我们一般是先检查这个位置嘛，先检查防尘套这个位置，如果发现有锈的话，再去就是比较大的工程了，要拆了，要不只要整个的这个后轴都要拆出来。现在看应该是没有锈，应该没有锈。现在看着没有红色的过来了，能看清楚吗？这个位置能看清楚吗？没有锈。从这边照照。我觉得从这边照，应该没问题是吧？没问题。现在看就非常明确，没有锈了。然后这个轴现在就是这么样。你要说理想，它肯定是不理想。然后今天其实非常的巧，就是我这朋友小飞，他这里现在放着一个也是大茂的老款有鸟 ADV， 这个车的维修啊，然后别的东西我们管，看它的后轴，这个就很清楚了。这是已经跑了3万公里了，具体的年代我不是很清楚啊，跑了3万公里的车了，这个后轴现在非常干净，没问题。现在看这个轴整个的情况啊，现在已经把它这样露出来了。露出来之后呢，刚才往下掰的时候是很费劲的。为什么费劲呢？因为这里边基本上都很锈了，锈的非常厉害了啊。然后呢，这个角度不知道能不能看得到啊？现在这里边有水，存的有水。我给大家讲这个车，现在我多长时间没骑了？因为现在在做测评节目呢，我非常少骑这个车，有接近半年5个月的时间吧，基本上没有动这个车，只是在充电。所以说这里边一旦进水的话，它就长期的泡在一个有水的环境里边。现在这个防尘套拿下来了，然后我们去看这个防尘套有没有一些破损的地方啊？我现在看这个防尘套没有任何破损的地方。为什么要看呢？为什么要看它有没有破损的地方呢？就是如果说有破损的话，那么它进去水之后，再生锈，这个是可以理解的一个事情。我这有一个例子，就是这款一模一样的啊，一模一样的。这个防尘套呢是这个一个14款的 ADV 水鸟 ADV 的防尘套。那这个地方明显的破了，那具体破的原因我不清楚。那这个地方明显的破了，破了之后从这儿漏进水去是很正常的。因为水一旦进去的话是出不来的，在这个轴里面。但是目前看这个防尘套没有问题，但里边存了很多水。然后我们现在正在拆那个15的车啊，那么把15的车那个车打开看15的车里面存不存水。那我们判断一下，就是说是防尘套本身的原因呢，还是说是材料本身的原因？那如果说我觉得如果15的车里面也存了水了，但是它的这个没有生锈，锈的这么厉害，就说明它这个材料上是有改进的。
这个就很容易下来，现在很容易下来。刚才呢就没有那么容易下来，现在很容易往下走了。好 ，OK， 现在已经下来了。我现在很明确的给大家讲哈，这里边也有水，看到了吗？底下看到水了吗？来，老爷你上那边来，给我抬这个轴。现在咱们先看轴的状态啊，看轴状态。那个你跟着我的手指哈，你别动，你先别动手，跟着我的手指哈，看到里面了吗？看我手指的地方，能拍到吗？能拍到吗？这个锈能不能拍到？能拍到是不是？再强调一下，这是一个14年11月的车，15款的车，现在它里面这是湿的，啊，不明显，但是湿的，有锈。但这个锈我现在轻轻可以拿，可以搓下来，有锈，啊，这是有锈的。然后我们看防尘套里面，防尘套里面不明显，但是这个位置你估计看不到，看不到。这个花件的最底层已经锈了，拍到了吗？它的底部，灯着，拍到了吗？看见了吗？这里边已经锈了。右手拿开，对，拿左手勾着它，对。这里已经锈了，看到了吗？清楚吗？比较清楚。看到啊，这一圈已经锈了。这一圈已经锈了，而且我摸的是湿的，也就是说这个车的进水的情况比我那个要少，比我那个要少，但是呢这个已经锈了，这个位置已经锈了，而且明显的它这两个材料的抗锈的能力是不一样的。这个花件的部位现在这块都没有事儿，但是这个里边这个已经锈了。现在我们把这个15的车打开了哈，大家刚才看得很清楚了，就是里边也会有水。水相对比那个14的车要少一点，但里边也有水，也存了水了，水也出不来。然后呢，这两个轴的情况哈，我觉得还是说宝马在14年那次换款的时候，14年8月份那次换款的时候，他自己把这两个材料，可能是材料本身变了，或者材料的处理方式变了，导致说现在15之后的车的这个防锈能力是远远的强于14的，14款的车的防锈能力的。这是现在很明确的这么一个判断哈。现在大家看啊，整个环境有了一点变化，就是刚才我们弄完了之后，其实天就快黑了，然后就出去吃点饭，现在天已经完全黑了。现在呢，就继续下一个活儿。就是我那个车现在已经完全锈了，然后这个15的车呢稍微有一点点锈，然后两个车的这个后轴里面都会有水。这样呢，我们下一步呢就是把这两个车的轴整个都拿出来看看整体的情况是什么情况，然后再做一个决定，看看下一步该怎么处理。好，咱们干活。好了，现在已经完全拆出来了这个轴。这个轴现在这么看呢，前面这段没什么问题，大概出现锈的地方，开始出现锈的地方在这个位置有，然后慢慢的从这儿开始增多，一直到后面，整个的到后面就锈得很厉害了。这个原因呢，应该也很清楚，就是这个水都会积到后半部分嘛，后半部分，然后后半部分潮的会很厉害，它锈得很厉害。然后我们看看里边的情况啊，这样能看得很清楚了。这现在里边的情况，就是水，都是水，锈得很厉害。然后再看看这个花件的情况，看看这边花件的情况。别那儿涂亮。然后再看看这个花件的情况。这个整个的现在看呢，花件的目前的情况其实还好，就是因为我这车放的时间会比较长，而且我放都是在车库里面放，都是室内的比较好的放车的条件，在车库里面放的时间比较长。花件本身现在目测的话，大家仔细看，目测的话没有太严重的磨损，所以呢，我初步判断呢，这个
这个轴现在是把它做一下除锈，再做一下防锈，应该还是可以接着用的。我们再看看这一端花件的情况。这端花件的情况，应该说整个的这个槽的深度还可以，槽的深度还可以。这就是在发生了生锈之后，但是没有长时间的用它，因为我也说了，这个车呢，因为我现在一直在做测试车嘛，所以这个车现在骑的其实非常少了。那现在呢，这根轴现在也拿出来了，15的，和我的这个行驶的路况，高度相似的，然后，都是在15000公里、16000公里样子的车，包括使用的时间也差不多的车。然后我们现在看它这个轴啊，看它轴的情况，反而是我觉得前端的锈好像比我那个要稍微厉害一点点，然后这个部位的锈呢要重一点。另外，也是会有，但这个车的这个轴的油的情况，要比我那个车的轴的油的情况要弱很多，感觉上面的油要少很多。然后这个是从这端开始有锈，然后到下面这边呢就是有一点点，这里面会有一点锈，但是整个的花件的部分基本上是没有锈的，只有一点点锈，只有一点点锈。然后再看，我们看它这块部分，开关冲着，然后我们再看它这里边的这个部分大家看，看到这个花件里面，花件本身也是没有锈，花件本身没有锈，但是底部的这个，但底部的这个结构，这个是已经明显的锈了，和我那个锈的差不多。但是这个锈应该不会传到后牙包去，因为这个地方有一个镜像的轴承，会密封的很好。它这只是在这个轴的这个部位，花件的这个部位会有锈。这是这个车的情况，然后积水对，看到这里边的积水。看这里面的积水的情况，有水，比我那个少很多，比我那个少很多。行，这就是这辆15的锈的情况，也是有锈，但是目前这样看呢，我觉得就简单处理一下，我们就不打算把这个轴拆下来再做那种深度的清洁，然后再加上防锈的处理了，这个不打算再做了。但是我这个车必须要做了。好了，大家现在看到这段视频呢，实际已经是几天之后了。大家也看到呢，就是这个轴已经防锈都已经做完了，除锈都做完了。这个就是我那个车的轴。我为什么拍这段小视频呢？其实出发点特别简单，就是我觉得有些朋友他的本地可能没有这种保养这个宝马车的资源，包括 4S 店也好，包括这种有经验的店家也好。那么他要想保养这个车呢，没办法自己做的话，我们就给他做这么一个很简单的示范，实际就是说非常简单嘛这个事儿。但是做这个保养的时候呢，我也在想，就是把这个后轴就直接打开来看一看，因为网上呢之前关于这个后轴的这个各种消息也是搞得沸沸扬扬的。我自己呢，其实本身没太关注这个后轴的事儿，说实话，因为本身见到的这些车呢，生锈的情况也都有或多或少的，然后包括汽车的轴也都会有点生锈，我也不觉得这个东西会有一个多严重的问题，所以说就是当成本来是那个维修保养的一个小节目，给大家打开来看一下，然后就结束的这么一个状态啊。但实际上呢，这个轴就是真正打开的时候呢，大家也看到我的这个车的轴锈的是比较厉害的。然后呢，那个15款那黑色的车呢，那个轴呢锈的相对没有那么严重。像15款那个车的轴的情况呢，其实把它整个拿下来再去做防锈的这种必要性并不是特别的大。
但是我这个我是觉得是要做防锈处理了，然后呢，这样就是我找我的朋友，然后在这边做。首先它这个工序是2步，第一步是这个电解除锈，然后再有一步磷化的防锈，最后呢再刷上这个硅基的这个黄油。然后咱们来看这个锈会导致什么样的问题哈？就大家别觉得整个看后边这个万向节锈的非常厉害，会觉得这个地方有问题。实际上这个东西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它是一个很简单的结构，然后它强度非常非常的大。哪里会出问题呢？就是花件会出问题。然后这个花件呢，因为这1公1母，它两个咬在一起，那你如果有大量的铁锈进来的话呢，整个的这个花件就会就像砂纸打磨一样嘛，就越打磨越平了，那慢慢的就丧失这个传动力了。这是真正的这个锈产生的这个危害。但是之前的视频呢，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我看到这个轴生锈之后，我的第一反应是我自己来处理。我为什么没去找宝马去这个走保修的程序呢？第一个，的确是我在看网上的信息当中啊，没有说说宝马对于这根轴有保修啊，或者有什么的这种信息没有传递过来。然后呢，我就觉得，哎呀，这个东西反正是也不算特别严重吧。然后自己做的话，单纯它的这个防锈除锈这块代价也不是太大，我就觉得自己就做了就算了。而且，说实话呢，我也的确是不想去参与到关于这件事儿的任何的纷争当中。我只想安安静静的做这么一档不靠谱的这么一个测评节目，所以说，我自己就是这么一个非常真实的心态，我就想着说，好，我给大家去真实的把它打开，看看它里边到底是什么情况，然后呢，用我的方式把它解决掉。那你说这个东西是问题还是不是问题？那判断呢是你们来判断，是大家的观众来判断。我只是把事实展现给大家，因为我觉得现在这段视频有可能是网上关于宝马这个车这个轴生锈的，应该是一个比较详尽的一个视频了，包括整个完整的这种打开的过程。所以说当时我的心态就是说，我自己处理掉这个事儿就算了。但是呢，我又回去的时候，我就想呢，我觉得这个事情如果说不去找宝马去落实一下，或者说我们去跟踪一下这个事儿呢，也的确有点不太符合逻辑。所以呢，我在大概第2天还是第3天的时候呢，我就跟这个我们本地的经销商就去反馈这个事情。我说，如果说这个轴锈了的话，锈的比较严重的话，现在宝马是一个什么样的政策？然后对方呢说他给我落实，然后过了几个小时之后呢，对方给我回电话，说是他们现在把这个问题反馈到宝马的总部，然后宝马的总部呢，他们经过商议，我也具体也不清楚这个什么程序，然后正式的反馈回来的消息是，这根轴如果说锈蚀比较严重的话，是可以走保修程序的。现在是非常明确的，这个信息是可以走保修程序的。而且就是说，这个轴打开之后，它不仅仅是把这个轴的轴本身换掉，其实还会有一些其他的附加的这个费用产生，就是这个防尘套。这个防尘套呢，理论上讲的话，它只能是用1次的，因为如果再用第2次的话，它整个的密封性会有很大的折扣，所以说还要换这个防尘套。这个防尘套的价格呢，不便宜，这是新的防尘套啊，这个防尘套价格是大概是399，在宝马那里面。然后这个价格我不是很清楚，反正总共加起来，再加上工时吧，这是前端的那个防尘套啊，再加上工时的话，我估计可能有个1000多块钱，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宝马那边回复是说，只要发现锈到这个程度，那连着轴带着防尘套，所有东西都一并的全都给保修掉。这个是个很好的结果了，但是呢，大家也会有一个疑问，就是为什么我这个轴还是自己做的防锈，而没去找宝马做这个保修呢？原因也非常的简单，就是我为了给大家拍这个视频，实际上是相当于我自己私下去打开的这个防尘套，去检查它锈的情况。但是，如果说一个正规的，它这种厂家的这种一般性的这种要求的话，那你自己打开这个防尘套的话，因为它具有这种一次性的这种状态嘛，你自己打开这个防尘套的话，那里面进水了，导致它锈，这个事儿是有点说不清楚的一个事儿。所以说呢，如果严格的从理论上来讲的话，那这根轴我自己打开的这根轴能不能走到保修程序，我还没有特别的把握，没有十足的把握。那这些呢，是我没有去走这个宝马官方保修的一个
应该说是我之外的一个原因。那还有一个原因，其实就是我自己的原因，就是说我现在的身份其实不简单的是一个用户，我们实实在在的说呢，就是我现在是一个自媒体的身份。那这种身份呢，可能会导致我去换这根轴的时候，那宝马的那些经销商都看着说好，那我差不多能判断出来你这个轴是就是近期打开的，然后我们呢就给你走这个保修程序。我这么操作是有可能去换一根新轴的，但是这种方式我不知道在普通用户上，能够有多大的成功概率，这个我说不上。所以说呢，我压根儿就确实就没有想去走宝马的这个保修程序，直接这么做完了就算了。而且我现在基本判断呢，现在目前的整个的这个防锈和这个除锈防锈做的这个程度的话，我觉得基本上应该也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好，就是目前这就是我这根轴目前的这个情况啊。然后呢，我想在这里着重为大家强调一点，就是我非常不建议大家自己用我的这种方式去处理这个轴啊。这里边有这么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是你在拆装这个轴的时候，会牵扯到好几个这种结构螺丝。这个结构螺丝是需要非常大的扭力的这个扳手来上的。如果说你自己没有这个扭力扳手的话，包括它本身安装上也是有些讲究的。如果说没有这些经验的话，去操作去拆装这个东西，实际上是有一定的风险的。再有一个呢，就是它在装这个后摇臂的时候，实际要面临的就是前后轮要做一个定位，要做成完全是一条直线。如果只是找一个很简单的商家去这么做的话，我觉得可能会产生一些其他的这种隐患，所以我非常不建议大家自己去操作这个轴。这是其中一个原因。那我建议大家的呢是什么呢？我建议大家的是还是去找宝马解决这个问题，因为现在非常明确，它给保修，然后呢你去店里边你自己不用检查，你去店里边把它拆开，看看到底锈没锈。锈的话，像我这种情况锈的那么严重，肯定就保修了。如果说稍微有点锈，其实大家也不用特别担心，很多轴上，很多摩托车的轴上都会有锈，我觉得这个也不是什么特别大的问题。然后呢，这里边就牵扯到一个风险，就是如果说它都有锈的话，那么宝马是全赔的，连工时费带着所有的件儿，这些件儿，这一个是399啊，这些东西全都赔的。但如果它没有锈的话，因为你把这个后边的防尘套打开了，这个防尘套理论上讲是一次性的，那么你就需要自己再买一个防尘套，然后呢，这个防尘套的维修的工时大概是5个工时，大概600多块钱吧，这是你需要付的成本。我们不去评价这个事情目前的这种方案到底是一个什么对还是不对，我只是把我现在目前得到的最新的消息给大家传递过去。我还是建议大家去店里面，我觉得13和14的车，大家连想都不用想，直接去店里面检查，在店里面打开看。然后呢，如果说大家是15款之后的车，我觉得可能还不用那么着急，因为现在这两个车我们打开来看，我再强调一遍啊，它这两个车是行驶的这个时间、购买的时间，包括所行驶的路况是有很大程度的这种一致性的。包括也都没有经过这种很严重的这种涉水，但是它两个本身锈的情况是差别非常的大。那所以说呢，我觉得就是宝马这根轴呢，在15年的时候，它应该是在防锈上是做了一定改进的。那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大家自己前一阵因为担心自己把这个防尘套撬开了，然后自己检查这个车。如果说是这种情况下，我还是建议大家去找4S 店沟通这个事。虽然说严格上来讲，就是说我自己打开之后，那么这个是可能大家说不清楚这个情况，所以它有这种拒保的这个理由。但是我建议大家还是要跟你们的4S 店沟通，争取或者说怎么样吧，我觉得还是争取能通过保修的程序来去实现它，而不是通过我这种方式。我这种方式其实是最差的一种方式，就是我自己拆装。但是因为有我这个朋友的店在，然后因为有我们这一帮人在，所以我们对于掌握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基本上是没什么问题的。但是我觉得大家自己去操作这个东西的话，我觉得这个东西还是真是存在比较大的风险。
那刚才我说了，就是这根轴，宝马在15年的时候，它已经是我感觉它在防锈上做了一定的改进。那我们就去看一看啊，就是我个人的判断，就这根轴它为什么锈？我觉得一个最根本的原因是这根轴本身的这个防锈处理应该是有问题的，所以它才导致能锈得那么的厉害。就是我们也打开过其他的老款的有鸟的这种后轴。那些轴里边也存在有积水的情况，就首先说明就是这个防尘套并不能100%的防水，它里边也有存水的情况，但是轴生锈的情况，没有很明显的情况。我觉得没有很明显的情况，大部分情况下的轴都是干干净净的，一点锈都没有。但是这个轴因为它这个防锈本身出了，我觉得是有问题的，然后呢，所以它就锈成这个样了，这是它最根本的一个原因。那其次的原因是什么呢？其次的原因就是这个防尘套，它的确也不能说是特别不防水。那这个防尘套本身它的功能呢，包括它这个里面打了很多的这种凡士林，它应该是它的功能就是把水防止水进来。但是它目前的这个实际的情况呢，就是水能进得来，但水出不去。所以这个车子打开的时候，在这个位置它是存了一锅水的，导致里边的这种水汽特别的重，整个这个轴就锈得非常的厉害。这个东西宝马实际上在16年16款上也改进了，大家可以看啊，一会儿我们去拍一个近景的镜头，就是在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看到，现在目前的这个东西实际上是里边没有任何的这种衬的，没有任何卡子的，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结构，就是前面是一个塑料这么一个卡子，最后端有一个塑料卡子，然后中间就是一个橡胶的这么一个缓冲套、防尘套，就这么一个东西。然后呢，我们看最新的16年的这个宝马车，这个轴这个防尘套啊，然后这个16年的防尘套呢，它在最里边的这个位置实际上是加了一个卡子的。大家注意看这个位置哈，那加了这个卡子之后，这个作用是什么呢？它其实并不会起到更好的密封作用，但是呢，它能够说让整个这个橡胶的这个柔软的橡胶的部分啊，它不会产生一些溃着的这种情况。那这种情况呢，就是如果说它这个地方有一个窝或者怎么样，它溃住的话，它长期它就会出来窟窿。那我手里现在就有一个很典型的之前的这个防尘套这个位置，它就是慢慢溃着，然后这就出来这么一个窟窿。那你出来这个窟窿的话，就有大量的水会进去了嘛，所以这个你要锈的话，这个就是几乎是必然的情况会锈。那所以说，我觉得宝马它实际上是在13年真正的上市这款车之后，然后通过13年、14年拿到的数据，15年好，我把这根轴做一个更好的一个防锈的处理，然后在16年的时候呢，再加这么一个内衬，再把它这个有可能进水的这种可能性呢再降低一些。那这是我的一个判断啊，那就是基本上我觉得问题出在根本上问题还是它的防锈的问题，然后其次的问题就是防尘套本身。然后这个防尘套这个安装的话，其实也并不是这么简单的直接卡上去的哈。大家看这根轴上其实是抹了很多的这个黑色的黄油，这种是硅基黄油。那整个这个防尘套呢，在安装的时候，原厂是抹这个应该是凡士林，它是会抹很多凡士林的，然后起到一个密封的作用。然后这次呢，我们就是想抹这个硅基的这个黄油，然后去用硅基黄油把它全抹起来，这样也能起到一个相对比较好的一个密封作用。而且硅基的黄油呢，对于整个橡胶塑料件的话，它是没有腐蚀性的。所以说呢，我这个方案基本上目前就是这么一个方案，然后前后两个都换新的防尘套，然后把它做防锈处理，把它再装上。然后那个15款的车呢，因为它后边防尘套它也起开了，所以说后边的防尘套的话，它也要换一个新的。然后它那个车我们也会打点这个黄油，就是尽量的去避免它再有更大面积的锈蚀嘛。虽然说不除锈，那个其实是不解决根本问题的。所以说这两辆车我们这样处理完就装回去了。装回去之后呢，我们就去再用一段时间看，可能到明年或者再过1万公里之类的，我们再把这个东西打开来看看我们实际操作的这个效果到底怎么样。那我这里还需要给大家强调的是，就是我只是把我的看到的情况通过镜头展现给大家，然后呢，我把这个事实客观的描述给大家。那具体大家是个什么判断，那大家就去做什么样的判断。我在这个事儿上，我不发表任何的倾向性的议论，因为我的想法很简单，我就是想做一个安安静静的测评节目，一个不靠谱的测评节目。